Hello，现在已经是晚上凌晨了。我呢，学习工作到挺晚的。那晚上为了不让自己产生太大的黑眼圈，我都用了这个眼膜，是雅诗兰黛的。然后你打开之后，里面呢是这样的，然后反面呢是这样的，就是它有下面是精华，上面是干的面膜纸，然后眼膜纸，然后你就一挤吧，然后就把它给这样挤过去。对，然后再让那个眼膜充分吸收精华贴上去，然后10分钟，多余的那些你可以用在其他的部位，比如说脖子啊、脸部啊什么，不要浪费。好啦，我觉得挺好用的。